大家好，我是阿勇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酱炒豆角丝怎么做。今天准备了一斤长豆角，洗净后我们去掉长豆角的两头，下面我们把长豆角切成丝，豆角丝切好后我们装盘备用。起锅加水，加入半锅水，放入5克食盐，水开后倒入我们切好的豆角丝，然后放入少许的白醋。这一步是为了防止豆角变色，豆角要煮熟。如果豆角煮不熟的话，它会产生一种毒素，原因是因为豆角中含有人体有害的成分，叫凝集素。但是要注意，豆角处于煮沸5分钟的状态下，皂素产生才能达到最高点，只有在煮熟透后才能去除这种有害的物质。煮熟后的豆角丝我们放入到一盆凉水里面备用。下面我们切入少许的葱片，放入碟子备用，红辣椒一根，切丁也放入碟子备用。起锅放油，油温五成热，我们放入葱片和辣椒，再倒入豆角丝。这时一定要加入一勺的黄豆酱进行炒香，炒香后加入少许的生抽、白糖、食盐，翻炒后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这样一盘酱炒豆角丝就好了。你学会了吗？是不是很简单呀？如果喜欢就试试吧。喜欢我做的菜就请关注我，关注阿勇每日小厨，每天带给您不同的美食。